11月8日是 TFBOYS 成员之一王源的17岁生日。王俊凯通过微博晒生日聚会照，并称：“兄弟，17岁生日快乐，新的一岁继续溜起来。”照片中虽然聚餐的头像被打上了马赛克，但桌上丰盛的美食还是证明三小只在一起。网友看到微博后也纷纷围观，并留言称：“全世界最好的 TFBOYS 友谊至上，大哥比千玺要正经，哈哈，千玺最坏坏了。”哇，所以你们在一起吃饭到现在才发？易烊千玺在此之前也为王源送上了生日祝福，但是千玺却调皮多了，爆王源黑照，惹来两人互怼，十分的逗趣。三小只的感情真是令人羡慕啊！